伊阁有即款个上好。一梦飘，听歌声雷动，我们的英雄战胜敌人，些许坚持，写成了历史的光荣。咚咚，我们生命更新，我们故乡壮志，我不行，我就不行。这条歌是那个杨奎戏剧《胜利进行曲》里面的配乐，这非常非常的高明。哦，在我看起来，我感觉是，伊唱这歌吼，啊，在座这个监狱的教官吼，伊是伫迄个绿岛监狱所演，可能就欢喜啊，杨奎这爱国分子是咪？哎，这个人我想厉害啊，敌人看不出来是不是。啊，他当农家吼是鸟里分家吼，这个戏剧的主题曲。啊，其实拢安尼学白话，我嘛特别爱练两条啊吼。过来，大家手面顶有诶迄个节目，咱吼迄个，咱有唱一个是伫丰年啊吼，迄个戏剧叫做丰年。丰年吼啊，内底又放一个丰年舞吼。啊，这旋律看是讲阿美族还是讲阿美族，唔知啊。诶，旋律啊吼啊，袂歹听吼，我即摆唱这条丰年这个戏剧内底这个配乐丰年舞。